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支电子分音器，我们开始吧。好，大家好，这台是 Westlake 的一对喇叭的4路分音器。那因为那个朋友说他的那个喇叭声音，那个低音的部分听起来怪怪的。 然后声音听起来一直有那很奇怪的杂音，他希望我们做一下检查。那我们等一下呢，就直接用示波器用仪表看一下它的讯号输出到底是不是真的有问题。好，我们先来确认一下讯号是不是真的有在走。然后我们先看一下正负电压正不正常。有那个示波器在这边可以看得到，所以电压应该没问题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讯号的部分，我们先从低音的部分开始，低频的部分开始。真的有问题。 好，这个是右声道的低频，那它的低频是200赫兹左右，所以它两边大概都在200上下。好，那另外一边就是低音的输出就变得比较小。对，低频看起来有点怪怪的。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1K 的部分，就是中频的部分。这个是1K， 那我们来看一下中频的部分，差不多，所以中频应该没有问题。那我们看一下高频的4K。 好，我们大概看一下就好了。4K， 好，低音的高音的部分也没问题，所以目前看起来确定是低频怪怪的。它的大概200左右。 好，我们看一下200。好，低音的部分就左声道就明显小很多。好，我们等一下看一下到底拆开看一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它壳拆掉。那拆掉之后呢，我刚刚稍微做了一下初步的检查，发现其实只是它的增益大小就被动到。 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就可以确定一下，就是低音的部分，它的两边大小是一样的了。好，两边大小是一样的。然后这个是中音、中低音。好，然后这个是低音。好，然后再来就是1K， 我们把它调1K。 1K 就是低音没有了，但是中音有了，中低的部分有了。好，所以目前看起来4K 这是4K 的部分。好，这是4K 的部分，所以目前看起来。 它应该没有什么大问题，电路板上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。不过这台机器毕竟40年了，那我刚刚也稍微在上面做了一些检查，发现其实不得不说，就是当年这些用料真的用得很猛，像这些5534啊，这些 OP， 这些小坦克，一堆的小坦克，
然后再来就是它这些半固定啊，这些调整的半固定，其实都用料用得非常好，包括电容器，包括这个阀口的电容器，包括这些小型的这些薄膜电容，其实都用得非常非常的好。所以说我一般像这种老机器啊，大概做一些初步检查，发现它没有什么大问题，我就会直接锁上去。那因为仪表看起来没有什么特别的异状，那中心的电源的部分、变压器的部分看起来也还好。好，所以说我大概这样子的状态，我大概测个2个小时、3个小时，如果讯号都没有闪失的话，我可能就会直接收机了。好，这期的那个 Westlake 的这个4路的分音器呢，我们就到这边结束。那如果你对于电子分音有任何的问题，我们欢迎你的留言。我们也感谢你的订阅，我们下期见，再见，拜拜。